上海早前打扮清凉的李小璐，当天穿着白色低领 T 恤现身机场，手提亮黄色的巴黎世家机车包，下穿一条高开叉牛仔裙，露出白皙美腿。虽然当天李小璐戴着墨镜，但仍然可以看出其妆容精致，十分注意形象。看来虽然升级当妈，但是李小璐依然不改性感着装路线。这年纪这阅历这脾气，老爸老妈都不容易，我让你我夫妻我